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是《酒后的心声》这首歌呢是江蕙小姐脍炙人口的歌曲。住在咱台湾地区那唔捌听过这首歌的人，恐惊无济啦哈。好，就算你唔捌听过这首歌，一定捌听过这句来，倒这句老师会伫遮。我唱互你听。我无水，我无水，无水，请你唔免动情我。有无？有唤醒你的记忆无？你捌听过无？是真好听，对不对？来今仔日就来甲你介绍这首歌《酒后的心声》这词和曲都是童浩平先生写的啦这首歌呢是4大调一个小节有4拍。速度是66来，咱看第一个小节头前者呢有3拍，还是前奏啦就是讲咱这首歌呢是按第4拍开始啦来，第4拍呢头前是一个3连音，你看金能3有3个音，上面写一个小小的3，这就是跟咱讲呢一拍子一拍。爱唱3个音，咪拉嗦咪嗦拉要唱咪嗦拉，要唱3个音来，咪嗦拉嗦，咪拉嗦，瑞咪瑞哆这个瑞很短1/4对吧马上要接咪瑞哆，所以瑞咪瑞哆，瑞咪瑞哆就直接连下去，咪嗦拉嗦，咪拉嗦，瑞咪瑞哆，过一摆。咪嗦拉嗦，咪拉嗦，瑞咪瑞哆。三明开始，咱两人有酒桌听，瑞咪瑞哆啦哆哆哆，啦嗦啦嗦2、3，瑞咪瑞哆啦哆哆哆，啦嗦啦嗦2、3。为一这里请加个一这样比较不会抢拍。为怎样你偏偏来变卦2、3，为怎样你偏偏来变卦2、3，停啦啦嗦哆啦嗦啦嗦咪瑞瑞咪。啦啦嗦哆啦嗦啦嗦咪瑞瑞咪，来，我想袂晓你哪会这去花，我想袂晓你哪会这去花，停啦啦啦啦啦嗦咪啦嗦，停。欺骗了我，刺激着我，欺骗了我，刺激着我，欺骗了我，刺激着我足唔甘心的啦，足唔甘愿的来。咪嗦啦嗦，咪啦嗦，咪瑞咪瑞哆，石头会烂。咪嗦啦嗦，咪啦嗦，咪瑞咪瑞哆，过一摆，咪嗦啦嗦，咪啦嗦，咪瑞咪瑞哆。来，这个咪呢，最后一个1/4然后又接半拍这里很容易抢拍，那怎么办呢请大家在这里小翁心瓜小翁心瓜在这里加一个翁加一个，其实是它的尾音它的韵尾了那但是你这样子唱出来呢就不会抢拍了石头的烂，请你爱小翁心瓜，小翁心瓜有没有来过一摆，石头的烂，请你爱小翁心瓜，过一摆。石头的烂，请你爱上心肝。最后的结果，甲这个唯一怎样共款一个
四个音哦，可是要唱3个字啊。做 a o a， 我们刚刚说就为一怎样有没有啊？这里加一个做 a o a 啊，因为其实这也是它的韵尾，对不对啊？跟这个雄性蛙一样，那是它的韵尾。瑞咪瑞哆啦哆哆哆啦嗦啦嗦2 3。瑞咪瑞哆啦哆哆哆啦嗦啦嗦2停，来，最后的结果也是无较抓2 3，最后的结果也是无较抓2停，来，用心毋惊酒到，啦哆哆啦嗦咪。啦哆哆啦嗦咪啊，用心行酒到来，心甲拢是闭口音，啉嘛是闭口音，即是促音对啦哈，短音啊是个促音。啦哆哆啦嗦咪，啦嗦嗦啦嗦哆瑞嗦啦嗦哆瑞咪，啦哆哆啦嗦咪，啦嗦嗦啦嗦哆瑞咪。来，用心毋惊酒到，雄雄之嘴啉好大，啉好大。用心毋惊酒到，用心毋惊较紧啊，酒到较慢。用心毋惊酒到，雄雄之嘴啉好大。来，过来，啦啦啦啦啦嗦啦嗦2停，啦啦啦啦啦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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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嗦啊，这对不起，这里少唱一个嗦。啦啦啦啦啦嗦啦嗦嗦，来，上好水是卖个话，卖个话，上好水是卖个话。上好水是卖个话啊！再来一次，上好水是卖个话。停，来，然后呢，最后的1/4拍要唱啊啊！我无水，我无水，来咯。嗦哆哆哆哆哆哆啦嗦咪咪咪哆哆哆啦嗦咪嗦，来这里。嗦哆哆哆哆哆哆啦嗦咪咪咪哆哆哆啦嗦咪嗦，来，啊，我无水，我无水，无水，请你免动情歌。啊，我无水，我无水，无水，请你免动情歌。搁一摆，啊，我无水，我无水，无水，请你免动情歌。哆哆哆啦啦嗦咪瑞咪瑞瑞，哆哆哆啦啦嗦咪瑞瑞，酒若落后听入心肝，酒若落后听入心肝，心肝这里有一个瑞啊。酒若落后听入心肝停，哆哆哆哆啦嗦啦，哆哆哆哆啦嗦啦。伤心的伤心的我，伤心的伤心的我，伤心的伤心的我，心嘴巴有闭起来不？要闭起来哦，哦，这是闭口音哦。拉嗦，拉嗦，拉嗦心情哈，拉嗦嗦拉嗦咪瑞嗦咪，拉嗦嗦拉嗦咪瑞嗦咪，嗦，拉嗦嗦拉嗦咪瑞嗦咪，心情无人会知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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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心闭口音，瑞瑞咪瑞哆啦，哆哆瑞哆2 3，瑞瑞咪瑞哆啦，哆哆瑞哆2 3，
只有烧酒了解我，只有烧酒了解我，了解我啊！这个有个瑞咪瑞哆啦，哆哆瑞了解我，哆哆瑞啊，这就是了解我。好，我们从这里，我无水，我无水，无水，请你毋免同情我。酒若落后，听入心肝。听伤心的，伤心的我，心情无人会知影，只有烧酒了解我。哒哒哒哒。哒哒哒哒滴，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二三，从这里。山明海誓，咱两人有酒酌，为怎样你偏偏来变卦？二停，我想袂晓。你哪会这虚华？欺骗了我，刺激着我，停石头的烂，请你爱相信我。最后的结果也是无较绝。二停，用心毋惊酒到。用一嘴啉好干，停，上好水是莫过我。我无水，我无水，无水，请你毋免同情我。酒若落后，听入心肝。停。伤心的，伤心的我，心情无人会知影，只有烧酒了解我。好，唱到这里呢，就有间奏，对不对？又从头啊，山明海誓，又唱到只有烧酒。了解我，来我无水，我无水，无水，请你毋免同情我。酒若落后，听入心肝。停，伤心的，伤心的我，心情无人会知影，只有烧酒。了解我，搁一摆，只有烧酒了解我。哒哒哒哒，又后奏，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哒，停，好，安尼这首歌就唱完啦。好听无啊？有一些地方会比较难一点点啊，请把那个地方多唱几次，练熟一点啊，然后呢节奏练熟一点，然后来唱歌就不会有问题了啊。这首歌好听无啊？你有介意阮岳云爱唱歌介绍给你的歌曲无？欢迎你来阮 YouTube 的频道呢，甲阮订阅。按赞、和分享，互你的亲朋好友互大家来做伙来快快乐乐的唱歌。唱歌是上介好的第一名的运动而且是有规律的有节奏的内脏按摩欢迎大家做伙来唱歌你若介意阮为你介绍的歌曲，请你会记得来订阅并打开铃铛哦。今仔日这首歌就甲大家介绍到这，我们下次再见，拜拜。